小猪1993，1000里路没走完，水流得宽，在嘉陵江大桥两端，撑起了90年代。想出生前所有的 rapper 们全部致敬，我帮你们找回自信。从来不相信的一切是天地是命，规则由我来制定。毕竟啊，以前爱他们听 rap， 都感觉最喜欢的是 boom bap。现在爱你又给我说 new wave， 好多人现在还记得 wordplay。全世界一张接一张的追，一浪接一浪都汇聚成水。总是先 fake 说 fake 是非，到底是哪个天哪个地飞？不管 new school 还是 old school， 在我那个地方全部变得 so small。不管火不火，我只想做我。好久可以混出名堂，搬起纸门说。他们觉得那种东西真的特别洗脑。他们觉得那种东西都在投机取巧，他们觉得那种东西点都没得营养，最后他们都被那种东西全部影响，从来都不信命，用不完的幸运，感谢我的思绪一路陪。